Well, yeah.你是要帮我过生日吗？你不在啊。素心，你怎么在家？生日快乐，送给你。谢谢。这个礼物希望你会喜欢。说真的，我从小到大从来没有送别人不花钱的礼物。而且我的吉他弹得很烂，歌唱得也很差。可是天很灰，城市里面我栖居在边缘，像那梦插出火焰，脚步很慢，渴望很烈，可是路很远，有多疲惫，一贯的才发觉。这是我收过最棒的礼物。思念蜿蜒流过了胸前，远赴天涯找的幸福却近在眼前，
怎么了？他有点害怕。为什么害怕？好，你现在过得太幸福了。如果真的不这样怎么办？放下从前找的未来，却不要害怕，我不会不见你，我会一直陪着你。开花的时间，我告别闪耀却迷乱的一切，在风里回来，温暖又让麻木的灵魂重燃。